用简单的食材让你们吃得更健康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青。如果人的抵抗力不好呢，再加上气候的变化，很容易呢会咳嗽，严重呢会有黄痰、口干。今天呢，我就教大家一款马蹄百合雪梨水。马蹄呢，它具有清肺热、解毒的功效。百合和雪梨呢，都可以清肺清燥、止咳化痰的功效。下面呢，我就教大家如何来做。今天我们准备的食材有鲜百合50克、鲜梨1个、马蹄4个。我们把梨给它切一下，切好的梨块放入炖盅里，加入马蹄，加入百合，我们加入2块冰糖，加入清水，记得要把清水没过食材，盖上盖子，放入蒸锅中蒸40分钟。现在我们这款雪梨百合马蹄水就煮好了，我们现在打开锅看一下。用炖盅炖呢，它能更好的保存好食物的完整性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百合一点都不烂。这款汤的水呢，看上去比较粘稠，但是特别的清澈。今天我们这款养生美食就做好了。大家想了解更多健康知识，点击关注转发，让更多人学会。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